笑死个人了！有位网友发了个很犟的猫咪。于是就有网友说：“巧了巧了，我家蓝胖子跟你家这只差不多，这大笔兜子结结实实的。”你干啥打我？然后就有网友说：“我家这只还好，不会打我，但是会跟我骂起来。”接着又有网友说：“哈哈，你家这只没有我家这只会骂，你们快来帮我翻译一下。”下来，我收拾你啊！不服下来。你跟我说啥？你跟我说啥呢？你给我下来，不服是吧？来。还不服？你下来。不服下来，来。过来！紧接着就有网友说：“笑死我了！我家猫不给我工作，你们居然都在关注我喝的是什么奶茶。”最后一位网友说：“我家猫好像看小孩不爽，